新闻一开始，先来关心新竹有一间科技公司，今仔日员工旅游，包游览车要去云林佚佗，想袂到伫国道3号斗六路段发生车祸，造成员工的母仔囝2个人死亡。另外一台去互弄甲摒弃的轿车，车顶2个人嘛过身。游览车的司机为着赶时间要超车，才会造成事故。拢总有4个人死亡，22个人受伤。 游览车头前挡风玻璃规片消失，车头嘛有几落位，车顶嘛无去。边仔的银色小汽车并车弄一个规个变形，警消出动抢救，不过车顶2个人已经无性命迹象。自小客上面2人，游览车上面2位欧卡。 坐伫游览车最后一排，一家伙4个人，其中员工家属一对母仔囝，虽然有下安全带，毋过好亲像弄伤大力，座位边仔的车窗破一大坑，12岁的查甫囡仔当场无命，妈妈送医抢救了后也不幸死亡。 车子偏移之后，有一点快要侧翻的情形，就去插到隔音墙，可能就是因为车体破裂撞到那个玻璃之后，有拖过那个隔音墙，所以造成这个小男童的死亡。 新竹某一个科技公司员工家庭日，拜六去云林古坑游乐园耍一天，再去9点外，游乐车好亲像超车无适动，发生严重车祸，造成4个人死亡。公车员工是讲游览车驶了真无稳。他的开车的那个方式就是这样子，对，所以感觉上有一直在超越其他车，然后就是开车不是很平稳，就是会一直晃。我用调110。 哦，有当时调过100，好车的时啊，我有较紧淡薄啊，因为因有讲赶时间。驾驶坦白承认，为了赶时间超速行驶，警方查看俗称大饼的行车记录纸，嘛确认超速。根据公路局监理资料，游览车是11年车，顶一届检验正常。4弹的驾驶民国85年得到营业大型车的执照，无啉酒赛车记录，不过有10笔违规记录已经结案。公路局已经组成事故应变小组进行后续的处理。记者综合报道。